内线再给王哲林，好球，王哲林这球终于解气了啊，双手的暴扣。大点啊，已经调大一些了，再大呢我有点听不见了。外线王哲林也放反扑，好球。大鹏这球杀进去，王哲林试图去防守，防下来了，反击，王哲林拿球快攻，传给左侧底角，北控这一球盯得不错。尼克森回球，王哲林再给底角尼克尔森，哎，尼克森在这一次终于是将功补过啊，把这球打进了。地板球的争抢，哦呦，这球抢得真拼啊，生生的让胡永茂拿下来。大鹏的中距离，球弹了两下，滑进篮筐。那北控是进七个，福建这边是进了三个。王哲林抢断，好球，反击球，单手的扣篮得分。北控这边稍微有点控制不住局面，分差被反超了三分啊！实际这样的，张贵是请求一个暂停，咱们休息一下。外线形成了机会啊，单挡掩护之后的三分球出手，球没进。福建这边把球控制住，再给王哲林内线切入，好球啊！双手的扣篮得分。哇，现场开始喊 MVP 了，看看怎么来攻。杰特利用掩护，左右侧连用，三分球没出手没进，前场篮板连播。第二次前场篮板让王哲林打进了压哨球，那这样呢，35-30，福建在自己的主场第一节领先着五分，比分呢两边得的都不少，手感都不错。在第二节这边看看在节前休息啊，两边怎么去调整一下自己的防守。三球出手，球没进，杰特拿下球给到王哲林，前场的进攻打对方的小外，这球被皮尔杰克逊拉下来啊。上面喷问我为什么不出镜啊？之前也有出镜，只是没赶上吧。啊 ，CBA 是没出。大王的罚球不好啊，但是北控呢也没有完全把握住机会，把这分差一下给缩小。王哲林这边内线再攻，哦，打一个脚步，哎，这是体现了身体对抗的能力。做了两下托马斯，这叫是金子总会发光的嘛啊！来看看王哲林内线要球，转身被打。连续的小碎步，这球虽然是内线打得非常强硬，但是给了王哲林的走步威力。王哲林这球意见比较大啊，这个对裁判呢也是指手画脚。生脾气了，再来看这球，身体对抗之后进。内线再给王哲林，好球，王哲林这球终于解气了啊，双手的暴扣。这样分差只有两分了。杰特回球，王哲林中距离出手。这球啊，杰克逊也是就在边上看着，也不伸手。有朋友下面说啊，也给北控出主意，说这个杰克逊不要就盯杰克逊一个点，其他点可以漏。底角廷贵森怎么样？三分球没中。王哲林抢一个进攻篮板，好球，侧着身子勾手把球打进。给大家道个歉啊，就最近是有点感冒，所以有时候会咳嗽，我这赶紧就关麦，有时候关不及。杰克逊这一次没进，九分球的差距，山东十分。希望北控的接下来比赛能够有好运气吧，这球队呢也需要除了皮尔杰克逊其他的人站出来。今天小许做得不错，希望后面可以保住他的手感，也再次感谢所有球迷一晚上的收看。